今天要来清洗冷气。一开始呢，有一个 pebble 就是要用热水倒进了这个清洁剂里面，然后就可以朝工地前进。当你看，要拿这个套上冷气的边边，套好了，然后这个胶带要从上面连起来。在那这边有一个孔，接出来外面了，就会流到下面的桶子，所以洗冷气的水就会下去桶子里咯。加，看一下口罩，哎呦，不洗不入，不洗不入。接下来准备2根小刷刷，大的刷这个洞，小的刷风管，记得要旋转，好，就这样子轻轻的。自己在家洗冷气后，其实犹豫很久。看了影片之后发现，没那么难嘛，因为都会想要整个拆，其实不用啦，我就风管自己清一清就很干净。完了，见证疗愈的时刻。早上忘记拍这个要导风片要怎么拆，左中右，这个要折一下，要折一下就可以，左右上去，再把中间卡上去。补拍完成的片段哦。这个可爱的冷气吹出来的风就香喷喷的，非常舒服。现在寒流来了，我的暖气也开下去了。送哦，拜拜。